新冠病毒变异毒株 Omicron 迅速传播，那你怎么知道感染的是 Omicron 或是普通感冒呢？从目前的情形来看，虽然 Omicron 感染力强，但是感染之后病情并不像之前其他的新冠变异病毒那么严重，出现的症状也比较轻微。Omicron 有哪些症状呢？Omicron 对有些人似乎比较像是感冒，常见的症状包括喉咙痛、流鼻水和头痛。之前其他的新冠变异毒株更可能会引发味觉或嗅觉丧失或改变，新出现的持续性的咳嗽，还有发烧等症状，这些仍是被列为新冠疾病的3种典型症状。虽然 Omicron 传染的速度比之前的变异毒株 Delta 更快，但是卫生专家表示 Omicron 比较温和，病情较轻微，需要住院治疗的重症几率较低。但是这主要是因为加强针疫苗和曾经被感染的保护力。最初发现 Omicron 的南非，当地的 Omicron 病例据信已过高峰，初步显示伦敦的情况可能也是如此。但是科学家警告，一旦 Omicron 大量感染老年人或高危群体，问题可能会更多。新冠有哪些症状必须特别留意呢？英国全民医疗系统 NHS 表示，不论是不是新变异毒株 Omicron， 人们还是要注意新冠疾病的几个典型症状：新出现的持续性的咳嗽、发烧、味觉或嗅觉丧失或改变。但也有研究人员表示，一些新冠病毒感染者只感觉到像重感冒一样，就是头痛、喉咙痛、流鼻水这些症状。英国 ZOE 新冠疾病症状研究手机程序询问数十万感染者，上报他们的症状。研究人员仔细记录那些感染 Delta 和感染 Omicron 的人都有出现的症状。到目前为止，他们发现最常出现的5个共同症状是流鼻水、头痛、疲倦、打喷嚏、喉咙痛。如果怀疑自己感染了新冠病毒，最好的办法就是去做检测，即使没有出现严重症状的人，也可能会有传染他人的风险。如何判断感染 Omicron 呢？在实验室内分析 PCR 核酸检测采集到的样本，可以显示引起感染的病毒是 Omicron、Delta 或其他变异毒株。要确认感染病例是否为 Omicron， 需要进行完整的基因分析，可能会需要4到5天的时间。仔细观察检测样本提供的基因物质，科学家能够确认该感染样本是否为 Omicron， 或是已经广泛传播的 Delta。在英国，每周有大约 20% 的确诊病例，大约是6万左右，会将样本送交实验室进行基因定序，以确定毒株。虽然不是100%的病例都要进行基因定序，但是科学家可以借此估算出新确诊的病例中有多少比例是感染新变异毒株。发烧代表感染新冠病毒吗？体温超过摄氏 37.8 度为发烧，发烧意味着正在抵抗外来的感染，有可能是任何感染，而不只是新冠病毒。最好要用体温计测量体温，但是如果没有体温计，可以触摸胸口或背部是否感觉发热。如果只是得了普通感冒，不太可能会发烧。虽然发烧并不一定是感染新冠病毒，但是有发烧症状就必须进行新冠病毒检测。咳嗽是新冠吗？普通感冒或流行性感冒都有可能会咳嗽以及其他症状。和普通感冒相比，流感通常发作的更突然，症状更明显也更严重。除了喉咙痛和流鼻水或鼻塞等症状之外，流感患者经常出现肌肉酸痛、发冷、头痛、疲倦，全身性症状较明显。普通感冒发作情况比较缓慢，程度也比较轻微，但是会让你感觉不舒服。除了咳嗽之外，可能还会有打喷嚏、喉咙痛、流鼻水等症状。流感那种全身发冷、发烧、肌肉酸痛和头痛等症状比较少见。新冠疾病出现的咳嗽症状是在超过1个小时的时间里咳嗽剧烈不停，或者是在24小时之内出现3次以上咳嗽剧烈不停的现象。
如果本身因为有其他慢性病或健康问题而经常咳嗽，那么新冠病毒会让咳嗽更加剧烈严重。如果有新出现的持续性的咳嗽，就必须去做新冠病毒检测了。嗅觉或味觉丧失或改变。失去嗅觉或味觉嗅觉改变是感染新冠病毒的重要症状，也是有可能受感染的重要指标。出现嗅觉或味觉丧失或改变的症状，就必须去做检测。检测结果有可能只是普通感冒，但是不做检测，你不能确定是什么。就算你没有感觉不舒服或生病，也要去做检测，以免在无意之中散播病毒。打喷嚏是否代表得了新冠呢？打喷嚏不是新冠病毒的典型症状。根据英国全民医疗系统 NHS 的指示，除非你有发烧、咳嗽或丧失嗅觉或味觉，否则只是打喷嚏的话，不需要去做检测。但是打喷嚏时喷出的飞沫也会传染，所以打喷嚏时还是要用纸巾遮盖口鼻，之后把纸巾丢掉并洗手。减少新冠病毒和其他疾病的传染，我们可以做好这些预防措施：经常用肥皂或洗手液洗手，保持社交距离或是戴口罩，尽量减少接触同住家人以外的人。流鼻水、鼻塞或头痛是新冠吗？英国 NHS 目前的说法是，流鼻水、鼻塞或头痛等症状不需要去做新冠病毒检测。但是研究显示，有些确诊的人也出现这些症状。美国的医疗建议表示，有下列症状的人可能感染新冠病毒：发烧或发冷、咳嗽、呼吸短促或呼吸困难、疲倦、肌肉或身体疼痛、头痛、新出现的味觉或嗅觉丧失、喉咙痛、鼻塞或流鼻水、头晕或呕吐、腹泻。如果很不舒服怎么办呢？感染新冠病毒的人有许多不同的症状，有些轻微，有些严重，也有些人不会出现任何症状，但是依然具有传染性。从接触新冠病毒被感染到症状出现，最多可能会有2个星期，但通常情况下，被感染者大约在第5天左右出现症状。如果出现呼吸短促或呼吸困难的症状，可能是并发新冠疾病重症的前兆。如果有类似症状出现的话，一定要联系你所在地区的卫生医疗当局或医院。美文美心关注中老年身心灵健康，欢迎订阅我们，这样有新节目您就会收到通知，就不会错过了。您的分享、点赞、留言是我们做节目最大的动力。东方祝您健康每一天，下期再见。